好，我是李安，我是歌手，也自己作曲作词。percentile my whole JC 我也是演员。I'm the reporter today. So what？ 导演、编剧、剪辑师，所有的东西都是我一个人包办。总的来说，我就是很喜欢创作，喜欢表演。今天将会是我2年多来第一次观看大型实体演出。今晚的主角叫李安，不过不是那位国际大导演，而是本地一名网红。他的名字人们比较熟悉的是 Annette Lee。最近他和歌蜜信一起拍戏。Ta da! Oh, but we're not sleeping here tonight. We'll go back to our beds. This is just for decoration. 不过他最叫人熟悉的还是这首歌。我要这个那个，这个那个，这个那个，心里不知该是什么，这个那个，看着你我只能随便乱直说，这个那个。今晚在这个殿堂级的地点，他自费办这场演出，来总结这几年在网络世界所取得的成绩。现在距离正式的表演还有4-5个小时，不过幕后的准备工作已经开始了。跟拍了好几天，看着李安忙碌着筹备、彩排，到今天的正式演出，其实我还蛮期待今晚的表演的，心里也替他感到有一点紧张。Hello， 苏婉你好。你好，今天就正式演出了哈。对 ，yes。心情怎么样？蛮紧张的，但也是很兴奋。在演出之前还要准备什么呢？等一下也是要彩排多一次。那今晚的演出还有几位歌手，还有著名的演员，包括跟Bella Amy、Asian Billionaires 演员都会来跟我一起参加演出，也是有 singer-songwriter Daniel Sid， 他会是 opening act。然后采访歌的时候，我也是会有 SMU 的一些 alumni 的舞蹈员，他们都会跟我们一起同台。对。那这个那个的他的音乐视频，我记得是在滨海艺术中心拍摄的，是今晚演出的地点吗？没有，因为我们那个视频我们是在音乐厅拍的。我们现在今天的演出是剧院。那这个那个的音乐视频，去年9月上载之后已经半年了，可是它点击率已经突破100万了，恭喜你！对，谢谢。所以也希望你今晚的演出成功。谢谢。我喜欢他很多东西，因为他不只是会唱歌，也会写歌曲。他很搞笑，很有才华，又会唱歌，又会讲接近我们的故事。我喜欢听他的歌，他的歌很好笑。看着你，我只能随便乱直说，这个那个。我最喜欢的是 Auntie Susan， 就是这个。Auntie, I love your Hokkien accent. Can say for me your favorite place in Singapore? Marina Bay Sands. 因为他的 Hokkien accent 很好笑，就是因为那个安迪的 impersonation， 然后我老公就买这件衣服给我。最喜欢他那个 The Chantel, the one very brainless one. I hope you also practice the self-love. Yes. 那个Chantel role， Chantel role 印象蛮深刻的。I always like when she acts as the auntie or the mother role because her videos are hilarious and it's very relatable. You rock, man, Annette. 你是石头 ，You rock. 你制作的视频呢，内容都很生活化，当中也有很多的角色扮演有没有哪一个角色是你最爱的呢？我本人最喜欢
演 Chantel，她是一个网红，但是她很喜欢假装她很有钱，然后假装她的生活很完美。我觉得她很讨厌，我不是个很讨厌的人，所以如果我演一个讨厌的人，很好玩。那在众多的角色当中，有没有你觉得哪个是最成功的呢？我觉得最成功的可能是 Asian Mother， 就是亚洲的妈妈 Auntie Susan 啊，她的视频浏览量真的很高 ，across 我的不同的平台累积起来大概55万。Every day somebody asking Auntie say the name. This whole world so many names, you know. Everybody think I have the time to say the name. So you win today, Auntie say the name. 那你觉得为什么他会这么成功呢？我觉得可能是因为很多人共同的感觉，可能他们生活里面跟他们父母也是有相同的经验啦。可能我重现的时候就把它演得很逼真，他们就是觉得很好笑咯。其实我是从这个那个音乐视频之后才开始注意你的，我想也挺多人也可能是这样子。那你的视频的内容和题材其实都很生活化，你是怎么样从生活中找取灵感或者题材的呢？我就是喜欢观察不同的人，所以如果我在演亚洲的爸爸、亚洲的妈妈，有时候我会看我自己的父母，但是他们不是完全一样的。我也会观察我的朋友的父母，我也会到我家楼下观察安哥和安迪，然后我就是在我头脑里面就是抓住 different aspects that I like，然后就是把它放成一个角色里面。黎安为4月16号的个人演出筹备了大约半年，今天是演出前的最后一次彩排。他事业上几位重要的人物也会到场，所以我将借这个机会，通过他们进一步了解李安。来到这里有一种熟悉的感觉，因为这些器材都很眼熟，很像电视台。那前面这扇门呢，很像直播室的门。不过我知道这里是李安彩排的地点，让我看一下他在不在里面。看到李安了，好像大家都很忙碌。Hello, Annette, hi 。你们在准备？现在在彩排，这是最后一个彩排了。会紧张吗？会。觉得有什么地方还要改善的吗？我对自己的期望很高，所以我很多东西要改善，但是我会尽力的练习。所以现在彩排，我看你是大家都在准备音乐的部分，是不是？所以是唱歌的部分。我们现在在练整个音乐的部分。所以今天参与彩排的还有些什么人？今天有我整个乐队，但是我会先跟 Ben 开始彩排。Ben 是你的菜饭哥的另一半。对。Hello， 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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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我那个菜饭的人。所以他要跟你一起唱歌吗？就是唱菜饭歌。对。还有吗？我们还会唱 K-drama Addiction， 就是一个韩剧的一首歌，然后我们也会唱 I Want My Bubble Tea， 一个泡泡茶的歌，就是菜饭歌，就是 Ann and Ben Show 里面的一些歌。所以 Ann and Ben Show 这个概念是怎么样来的呢？我们就是在想怎么可以做成演出的一个名字，所以我们就是想就变成 Ann and Ben Show。所以里面是有歌曲、有创作，也有一些演戏的成分。对对对。你们在想这个概念的时候，一般是你想还是 Ben 想？一半的。一半想的。然后谁主导呢？有没有呢？还是没有？也是一半的。你来一次我就来一次，这样。所以是合作的非常的融洽。对。你们两个是怎么认识的呢？他来过我以前的公司做个拍摄，我记得我们谈了一点，因为我们同行的，所以有时候会见面就变朋友了。所以你们除了音乐之外，还有在其他方面有合作吗？有，他也是在 Asian Billionaires 里面的cast。在你眼里，李安是一个怎么样的工作伙伴呢？很好，他是一个很搞笑的人，所以合作很容易。She's very open to ideas.
and we both like the same things, a lot of same energy, and we both like 菜饭啊。所以在荧幕上她有什么魅力呢？她的演技很自然 ，she knows what works in terms of how to relate to audiences. It makes things very easy for us in terms of like in the idea room when we're coming up with ideas, or she helps me know what works. 她真的是很 creative 啦，就是 ideas. And she allows me to improv and be creative on set. 所以这次的演出啊，你们准备了什么项目？然后想给观众怎么样的一个感觉呢？ We've prepared some of our favorite songs. It's just a highlight reel. I mean, you know that Annette is an amazing person, and we're just celebrating her in this concert. And I'm very glad that she believes in me to give me a small part in this. So 真的很感谢她。所以你觉得为什么能够收获这么多的追随者呢？你觉得你的吸引力在哪里呢？我觉得是因为感同身受吧。我觉得我的观众能够有那个共同感，不管是喜剧或者是我的音乐，因为我音乐我也是喜欢讲情绪啊，讲生活的困难，生活不同的好处和坏处，所以我觉得他们听了也会感到很鼓励。然后我的喜剧视频，他们也可能看了就会想出自己的经验，然后就是让自己笑出一点，就是感到开心哦。我真的是很热爱创造，我觉得人家看的时候，他们也是感觉出我的热忱，所以可能他们这样就是被吸引到了。好，苏华，现在我要介绍我的老师给你，这是 Karen， 她是今天的音乐总监。通常如果我有音乐什么问题的话，他都会引导我，然后我写歌的时候也会问他有什么意见什么的。我看到就是键盘，所以你是负责键盘的这部分。对，你在2013年认识李安之后，一直都是他的音乐导师哦。还记得那个时候他给你的第一印象是什么吗？我觉得他很活泼，又很天真。他真的是很热心，想写歌，所以他是跟你学音乐，还是学写歌？我们这个是教会组织的一个写歌班呢。他那时候说想写好歌啦，每个星期他都来参加，他很专心，每次交作业，他是第一个叫他们做什么作业呢，他一定是会做好。除了很勤劳之外，你还会怎么去形容这位小女生呢？很多人他们想写歌，不过没有才华。我觉得 Annette 很有才华，又很努力啊。这两个配合就是一个很好的方程式。那这些年来，你有看过李安失落或者是迷失的时候吗？没有啊。我觉得他很有雄心，因为他有这个梦想，他也有这个信心啦，他有不气馁的精神啊。那么说到创作，我可不可以说音乐创作才是你最大的兴趣呢？长大的时候，音乐一直是我最喜欢的。但我觉得in hindsight， 我觉得只是因为 the grass is always greener on the other side。因为我长大的时候呢，我就是没有读过音乐，我只是读影视制作。我的爸爸妈妈也是觉得影视制作有比较好的商业前景。但是音乐比较难呐，所以音乐一直是我的爱好咯。读书压力的时候我就玩音乐，工作压力的时候我就会去玩音乐减压啦。所以可能是因为这样，我就是会觉得我比较喜欢音乐。但是我现在在想，如果 in an alternate universe 学音乐比较有商业的前途，然后我就是学音乐，我可能会比较喜欢影视制作。So you always prefer something that is like your side project for some reason. 你离开 SGAG 之后，其实很多人好奇的是，为什么你会在2020年疫情发生的那段期间自立门户呢？ During circuit breaker， 我的生活就是停止了。之前我很忙嘛，所以那时候我真的有很多时间
在想我的未来，想我要做什么。我就是发现比较喜欢 circuit breaker 时候工作的比较灵活的时间。因为以前我在工作的时候会蛮压力的，因为我的 working hours 之外还有别的东西要做，然后全部都挤到周末，所以我每天都会很忙。我那时候我就觉得，其实那个灵活的时间真的比较适合我啦，然后我就很喜欢，所以做自由身会比较好。我就是能够休息了很多。所以现在的生活方式和你创作的内容是你想要的吗？对对呀。然后我觉得我也是，现在我就找到更多我自己的风格啦。因为那时候如果你在工作的时候，我们就是创造很多商业化的视频啦。但是我觉得我要做比较好玩的啦，就是我就是这样，我就可以 manage my time a little better, yeah. Between like sponsored work and non-sponsored work. 所以当时他决定离开工作4年多的 SGAG 的时候，你给了他什么建议呢？因为我知道那个时候其实算是他事业上的高峰。其实我第一次听到的时候，我也觉得真的因为我跟他说，在新加坡当演员是不容易的，很多人都想当歌手，不过我们新加坡很小，我觉得很难呐。不过我也鼓励他，然后我看他又能够写歌，又能够搞笑，又能够表演他又那么热忱，所以我觉得我跟他说，如果这个是你的梦想，你就追求你的梦想吧。那你有什么话想跟李安说的吗？我想他能够充分的发挥他的潜力，那么当网红呢，他能够影响很多少男少女，他有这个人生经验他遇到什么挫折了什么，我觉得他有这个信息。他写的歌也是有一个很好的信息呀，就是有一些正能量，对，能够鼓励那些年轻人当你在 SGAG 的时候制作的一些内容，它的浏览量其实挺高的，可能有几10万的浏览人次当你单飞之后，刚开始的时候呢，有些视频可能它的浏览量甚至不到1万，所以当时会感到很大的压力嘛。在那时候，我也是有些视频连100万的浏览量也是有，但是我看我自己的平台，那个数字都很小啦，所以我真的很怕。但是跟自己讲，就是试试看因为我 it's like there's nothing to lose already，所以我觉得生活要冒险一点。李安是网红，而我多年来从事视频制作，所以我们的工作有很多相似的地方，就像是录音、拍摄、剪辑，这些我也经常要做。李安创作的地点主要是在家里，而这2年我因为疫情的关系，也都在居家办公。今天我要到他的家里去，看看能不能够找到什么启发。Hello, Annette， 你好。你好。哦，早安。早安。看你一身运动服是刚刚运动。因为我们不会直接上我家，我要先带你到我家附近走一下。好。那从事创意的人都通常很晚睡所以你早起跑步的话会跑多远？我通常不会睡很晚，我觉得进来我在训练我的身体，早一点睡觉。你说的是对，创意人真的很喜欢晚睡，但是我觉得不好啦，因为如果你晚睡晚起的话，一天一半就是对就过去了，浪费了早上时间。进来啦，我会大概8点半起床，然后我就吃早餐，做点工作。然后大概现在10点多，我就到楼下运动，然后跑步一点。那平时会跑多远呢？会跑很远，我就会跑最多3公里。3公里，因为我觉得跑步是要解压的，要轻松一点，我不要很辛苦。其实我很喜欢在大巴窑住，因为我觉得这边附近有很多设施，比如在那边有一间按摩店，有时候我会常去。附近也是有个美甲店，也是我有时候我会去做，都是女生爱做的事。对。对，还有水果摊，所以我经常也是会来买水果。就是这家嘛？是这家。我印象中有一个视频，你是扮演卖水果的安迪。没有，是个切水果的妈妈，
所以我拍 Asian Parenting Series， 有时候我需要水果的话，我会从这边买。是，然后你是从这些卖水果的人物身上找灵感？我会观察别人他们的行为，就从那边模仿。有一些灵感是从我来，但是有些在日常生活中周围的人，好像有老人，我会看他们怎么讲话，怎么走路。所以怪不得我看你的视频，我总是有那种似曾相识，而且非常熟悉的感觉。那就是我周围身边某个人，我可以联想到。因为我会有时候跟邻居讲话嘛，好像刚才我在 Fitness Corner 有些uncle，他们也是在那边运动，所以有时候我会跟他们讲话。所以我们下一站是什么呢？下一站去咖啡店买午餐。好。这边有很多好吃的东西，但是我今天我叫菜饭。你的那首菜饭歌，这个那个，印象深刻。这通常我不会叫饭的，今天会叫米粉。叫米粉打包的。所以那首这个那个的灵感从你日常生活中取得的。对。连现在我也是在想，不懂想吃什么。所以这里考考你哦，你知道这个叫什么吗？豆芽。那如果这个菜心，对吗 ？Oh my god， 菜心。那个呢？中间那个？鸡脚。对，鸡脚。这个呢？这个黄色的。马铃薯。哦，不错啊。这个紫色的。茄子。哦，真的，茄子，我猜的嘞。心里不知该是什么，这个那个，看着你我只能随便乱直说，这个那个。其中一个视频其实是在嘲笑自己的华语水平。Singaporeans be like, ha ha ha, oh my god, my Chinese sucks, I can't even speak it. I'm sorry. Is it very funny? Are you not ashamed of the fact that after years of a bilingual education, you still cannot speak your own mother tongue? 有一次我就是在想，我旁边很多朋友也是跟我一样，在学校学华文，现在完全都没有使用。可是我今天跟你交流的这段时间，我觉得你的华语还 OK 啊。还 OK， 但是其实我对我自己的期望蛮高的，所以 by my own standards， 我觉得是很烂。OK 在中学我有学高级华文的，但是我觉得很不一样，因为我会写，但是我讲的不是那么流利。所以上这个节目对你是不是一个很大的压力呢？Yes， 有。如果是日常的对话我还可以，因为我去按摩店啊买东西，如果uncle auntie跟我一起讲话，我还可以跟他们讲蛮久的。但是如果讲我工作的东西，是很多 like jargon，you know，like 技术 technical 性的一些 jargon。对。你平时在家里很少用华语吗？完全没有，因为我爸爸他完全不会讲华语，他的家庭是娘惹的。因为我妈妈的家庭是福建的，所以其实我长大的时候呢，我跟我外公外婆会讲福建话。所以我小时候我福建话真的很流利。那你现在还会福建话吗？我觉得不是很好啦，因为我年纪很小的时候，我的外公去世了，然后我大学的时候外婆去世了，从那时候到现在就是没有跟人家练。好，我们到了。好，我就拿着这个，谢谢。吃完你先在外面等 ，OK？给我5秒钟，等我5秒钟。Hello， 欢迎来我家。哇，好快哦，5秒钟就换好衣服。这个地方我看起来很熟悉哦，真的吗？因为我时常在视频里看到你拍片，然后就是在这里拍的。对。还有这只狗。我也时常在视频里看到。对 ，Jam， 他很抢镜头的。你看我们站这边，他故意坐在这边，他有被拍的。嗨，还有这是我的先生。你好，我是车上。平常在视频里，他是称呼你为 Raphael。对。其实这个屋子看起来不像政府组哎，因为我们有很不同的品味，然后我们的设计师就混起来就变成这样。我的先生他的品味是比较优质的，那你的品味呢？我是比较好玩一点的，复古的。好像我们厨房这些 tiles， 我觉得是比较复古的啦 ，very Peranakan-ish inspired， 因为是我 family background。你们平时有煮饭吗？有啦，可能1个礼拜2-3次吧。1个礼拜。可是我们煮饭是很干净的东西，没有炸，没有。所以多煮些什么？
沙煲饭啊什么？沙煲饭是大菜哎，不容易哎。哦，不太难，我觉得。我们有时会煮煲仔饭。哦，就是这个嘛。对。所以平时是你下厨还是李安下厨呢？一起下厨，可是他是 main chef， 我是 sous chef。那平时家务呢是谁打点呢？我们也是会分配的啦。哦 ，OK。例如洗厕所是由谁这样子，是分配好的。对对，可是vacuuming 的话 ，right， 有时候我其实我要做，可是他会想去做，因为受不了我掉的头发，所以他比较洁癖。对，我觉得男生因为他们习惯不了地上有苍蝇。女生比较习惯。这个整个家里你最喜欢的角落是哪里呢？应该是那个角落，因为我平常会把电脑放在沙发上，然后我坐在地上，写稿、剪辑，就很随意啦。居家办公才可以有的随意。对。所以习惯吗？那不习惯。他觉得为什么有很多椅子我要坐在地上？哦，可是我喜欢坐在地上。哦。我准备好了。好，你想跟我一起合拍个抖音吗？好啊。OK，let's go。OK， 坐这边。现在要跟我的追踪者跟他们讲，我今天要做个中文访问。然后你会考我一些社交媒体关键的词汇。好。Hi guys, so I'm about to do an entire interview in Chinese talking about what I do, and she's going to be testing me on some social media related words in Chinese. You guys can play along and see how many you get right. 所以我知道你的工作就是时常要拍 video， 华语叫什么？视频。Good, that's good. Like, share, comment. 喜欢、分享、评论、点赞、转发、留言、IG Story。照片平台的故事，可以现实动态 views， 关注，浏览量，浏览量，好像绕口令。So how many do you guys get right? Let me know in the comments below, in the 留言 below. Bye. 你现在是自由身，不必跟着公司的规定准时上下班，感觉是不是更自由了呢？对，当然很有自由，但是我觉得有更多自由的话，就比较需要自律。因为我听过 there's a saying that the best form of self-love is actually self-discipline。如果你不好好的照顾自己的话，如果你没有好好做你需要做的事情的话，那你生活就会很乱，没有目标，没有意义，什么都没有，你就会生活就不开心哦。所以其实要创作视频，一个很重要元素就是构思。你有给自己一个目标吧？你说要自律，一个星期要做几个视频呢？你给自己目标也是要 practical， 你不可以理想不到的目标吗？所以我就给自己一个星期一个视频。我觉得那个是舒服的啦。It's not like it's unachievable。所以你觉得这个灵感这件事真的是凭灵感，还是其实真的是可以训练出来？还是有一个方法可以找到你的构思呢？我觉得大部分是凭灵感的，但是有时候是可以练出来的。比如说，好像抖音 TikTok， 他们有 TikTok trends， 就是有不同的趋势。我有时候我会就刷现在是最红的是什么趋势 ？Everybody is already hopping onto this trend because it's a meme, right？ 他们在做自己的视频，我也是可以加入。你要想怎么把你自己的主意、自己的概念，就是用他们的这个现在的一个趋势和潮流呈现出来。Fit your whatever idea you have into the 潮流。我也知道，就在那个 TikTok 上面，你的视频的浏览量可以高达200万。你怎么看待 TikTok 这样的一个平台呢？我觉得 TikTok 是个能够让你被整个世界发现到的 platform， 因为 there's no limit to the reach。If something is viral, it will be really viral. 它的空间很大。我会尽力做一些不同平台都会有人能够共鸣的视频啦。我不会做只是小孩子能够明白的，或者是只是老的人会明白的。Like there's something about it that everyone can relate to. Like I always try my best. 这样子的创作道路，
能够持久吗？因为其实可能真的要很喜欢这份工作，才可以不停的推动你。那你觉得你最大的推动力是什么呢？我觉得我对自己的期望真的是很高。我也是觉得一般的创意人，我们就是很 self-motivated. You know, it's like there's no particular external locus that is making us want to work hard. 我们不会被钱吸引到，我们只是要创作，可能就是你的一个兴趣，也是你的热忱。It will like naturally inclined to do it. 我是因为我真的是很热爱创造。可以走得多远呢？你觉得？你希望能做到多久？我不懂啦，我觉得做到我满意就好了。因为我每次发一个视频或者发了音乐的话，如果观众们有共鸣的话，我就会觉得很有满足感哦。我觉得那个真的是最会鼓励我的。哇，这是你的创作小空间吗？如果我需要录东西的话，我就会在这边做。那你的道具呢，都收在哪里呢？我的道具就在这2个篮子里面。等一下我拿出来。有些我是自己创造的，比如 Chantel， 她会穿这只。哦，看这个，其实是铝箔纸嘛。这是我自己做的，我是乱做的。然后这是它的假发咯。所以我现在很快的为你穿上去，就是好像这样咯。可是它也是要换衣服，它有个黑色对，黑色就特定的有一个服装是它的。对。Hi babes, my name is Chantel. Hi babe, oh my gosh, it's so nice to see you after so long. 这个是我拍 Asian mom 安迪的角色的眼镜。可是他头发好像不是这样子的。他头发是我这样乱绑下子的，就扎起来。Everybody please study hard. 我不懂。Wow, you very ungrateful. Mommy cut for you already, then you say you don't want to eat. What's the point of asking me if you were gonna force me to eat it? Just eat. I cut already, you eat. 这个房间里也有乐器哦，所以平时你是玩什么乐器的呢？我会弹吉他，也会弹键盘。是不是那个菜饭？对，这个那个。所以你平时的曲风是什么呢？我就是听潮流的音乐的，可是我也是很喜欢 rock。我长大的时候啦，我就是听很多 rock bands。我也是喜欢老歌老歌，多老的歌。以前那种 Beatles 那种，我小时候也是听他们，是，那很经典啊。所以像这个那个这样的曲风，你觉得代表你吗？蛮代表我的啦，因为我听的中文歌不是很多，所以我的印象只是周杰伦、林俊杰那种，就是那种风格的，已经不错了。今天到李安家之后，有不少的感触，因为从事视频创作需要很多道工序。但是又缺一不可，所以很多时候我们需要什么都会一点，在一些情况下甚至要一手包办。所以创作的道路要走下去，需要很大的热忱。我也希望李安在这条道路上能够走得持久，走得长远。今晚站在舞台上的虽然是李安，不过这场演出也是属于侧胜的，那就是李安的先生。Hello, Raphael。你好，苏巴嗨。哇，最近看你就是忙进忙出的，很忙吧？没有办法，节目你要需要帮忙。所以除了没有上台之外，还有什么事情没有做的呢？没有啊，只是没有上台而已。可是我想上台，可是李安讲不可以。我家庭有2位要上台，可是不可以，是我的小狗跟我。为什么李安不让你上台呢？不懂呀，他怕我们会 outshine 他。所以这场演出你主要帮他策划些什么部分呢？好像安排 Esplanade 啊，安排他的 musician 啊，而且最重要的是载他到这边，载他回家。就是接送。对。为什么这么支持他这场演出呢？我觉得他很多东西也支持我，所以他要我什么支持他，我也是应该帮忙。
他是网红，所以你觉得作为他的先生会有一些压力吗？不太有了。上个礼拜我有去 Old Airport Road，跟我朋友去吃午餐呢，连那个炒粿条的商店的安迪认识了我，给我加一粒虾。所以我不觉得是有什么压力啊。可是反而有一些好处。是，加一粒虾不错啊。所以照你这样看的话，你现在应该已经习惯他的整个工作的性质。那对于未来有什么计划吗？他现在想做什么，我就支持他啦。平常他可能会讲，帮我拍照，会帮这些小事，就帮他拍照或者拍视频。经常他出门遇到了他的 fans， 他们会自动会把相机交给我，我就知道所以他是一个专属摄影师。所以你们还很年轻哦。家庭规划方面有什么计划吗？那是一定的。我们以后要有一些孩子啦。他要很多啊 ，but I'm like， 你生哦？理想中是想要几个？4、5、6，4、5、6个。可能开口问4个啦，跟他bargain 可能捡到2、3个，所以他已经底线有说2个了，他是想要有2个。他先开讲2个，可能他要 bargain 到1个，所以我先 bargain 开口讲4、5个是这样。他是生意人，懂得怎么 negotiate。希望一切都按你们的计划进行。谢谢。快要开始了，我现在蛮紧张的，但是我会尽力 do my best， hopefully everyone will enjoy the show， 希望我也自己会玩得很开心。Oh my gosh, you're the opening act, right? Can I take a picture with you? What your name? Charlie. Charlie? Yeah. And Muhammad Fazri bin Abdul Rashid. Andy Aboy. 你们最近和李安一起合作拍了一部网剧《Asian Billionaires》，所以你们觉得他是一个怎么样的工作伙伴呢？Annette 真的是非常非常好的人我喜欢跟他做工跟他acting and I'm trying, but honestly she's a really fun person to work with. I found that it was very easy and also at the same time she's a very talented person. Annette, right, is a very versatile actress. She's good looking, she's very pleasant looking, and she can play any role and make it very believable. You know, like 她每次做那种 role play 的 character 全部很 believable 的。在今年3月，其实推出一部网络剧，讲述的是一户有钱人家家庭的生活。所以这部剧的构思是怎么样得来的呢？我一直以来都想做过网络剧，因为我很喜欢看喜剧，然后我长大的时候就是一直看喜剧啦。我也看了一些外国的喜剧，就是从那边得到了不只是社会的评论，也是得到了生活的 life lessons。我就是从世界对新加坡的印象开始，全世界对新加坡的印象就是我们是个很富有的国家 ，and I think。Especially with Crazy Rich Asians 那种电影，但是我觉得新加坡也是有很多不同的面貌。我要用我的故事带出来新加坡不同的面貌，就讲一些社会的评论啦。那么剧中的父母，一个是哥妹，一个是 Amy 嘛，他们2位都其实是相当著名的演员哦。我从小到大，我就是看着他们在电视上的剧嘛。所以我觉得他们能够来到我的网络剧演，我觉得真的是很荣耀。开始的时候我就是very starstruck，OK， don't screw this up， you know。但是他们真的 very down to earth， 很谦虚，很随和，跟他们合作真的很好玩。当初李安找你们参与 Asian Billionaires 的时候，你们的第一个想法是什么呢？
I was very open to it because I already met her before this. It was an interview in a university campus where they do like a radio show, and two of us were the guests. And I quickly found out that she was very approachable, very versatile. So I thought that it would be nice to work with her in the future. And true enough, when she came to me, and then her husband, you know, holding in a bed, you want to. 要不要？我要，谢谢你。So it was an easy decision to join. Okay, right. What about you? Usually I don't read my emails at all before I go to bed. But that night I opened up my email for some strange reasons and all the information was laid out so nicely. The synopsis, the character, the fees, and it's a comedy. And when I saw the cast, I was like, why wouldn't I do? Of course I will do this. 合作之后，你们觉得李安是一个怎么样的工作伙伴呢？ It was easy. I mean, she was both an actor and a director. So sometimes when you work with people who are in two roles at the same time, it can be strenuous because they are stressed. Yes. And when they're stressed, they pass the stress to the actor. But she was very good. She was very good at handling it. For me, it's like I was just really impressed because I found out like how she funded this whole production herself. She wrote the story herself. When she came on set as an actress, she immediately got into the scene. So it was like, oh my gosh, she wears all these multiple hats, but she performs so well under pressure. That drew a lot of respect from me. And do I call it? Of course. It's a wrap! 你现在已经如愿推出一部网络剧了，接下来还有什么心愿吗？可能从这边我要做个 Netflix 的剧集。很宏大的一个目标啊，我知道了。可能希望那个 Netflix 的老板会看到我的视频，看到我的网络剧。但是有目标，你有什么计划吗？具体的想法吗？如果我有个好主意的话，我就是灵感会来的，所以我不要现在担心这样多。李安原本是制作网络短视频的，后来也制作了网剧，就是你们的 Agent Brilliant S， 现在甚至登上了舞台。所以你们觉得他有多大的发展潜能呢？ I think this girl has a lot of grit, talent, vision, determination. She's got the support of a lot of good people around her. If she doesn't succeed, I'll be like, what? She has our full support. Yeah, she can go really, really far. I don't think she's very good. Opposite, right? I think by next week nobody will remember her. But she is, because she is multi-talented. She directs, she writes, she sings, she acts comedy. And I think comedy is one of the hardest things to do because you have to have that timing. 没有 timing, even the best script won't work. So she has that nuances, so it's important. So yeah, she will last for more than 2 weeks. I hope to see you guys again once more really, really soon. So thank you so much. 很满意，我很开心。当然，很感谢 Raphael， 也是很感谢全部一起主办这个演出的朋友。希望大家今天玩得很开心，希望你们很满意。So now I'm gonna head home and have a good rest. 过去2年，虽然已经习惯了网上演出的方式，不过实体演出毕竟比较有感染力和有温度。能够和这么多的观众一起看现场演出，我已经很久没有这样的感觉了。不过又和看一般的演唱会有点不同，感觉比较像是出席一个朋友的大型聚会。以往要办演唱会，好像是只有大明星或者是有一定知名度的艺人才能够办得到。而李安作为网红，今年只有30岁，成功举办了个人的公开演出，有这样的规模，确实不简单。今晚我也算是体验到了流行文化的变迁。但是我没有3头6，对，我们看。
so hard Chinese. Oh my goodness. 好好，好棒，好棒，来。